经典时刻，经典就是流行，经典时刻与您分享精彩的每一刻。我是你的 DJ 废平。好，今天我们的经典时刻呢，要带大家来去香港看一下，当时也是很小的时候，也是我们的小的时候呢，香港的 TVB 播出的无敌卡通，就是宇宙大帝，这是日本原著的这样子的一个宇宙大帝哦，也是呢好几台机器结合起来呢，变成一个大的金刚哦。这是我们男生哦，女生比较少看哦，男生特别喜欢看的这个当时的这样的一个卡通。好，我们今天呢要为大家来介绍的这一部的主题曲，充满正义能量气势的这首主题曲呢，原唱本来不是哥哥张国荣，但是因为合约的关系，后来就邀请张国荣呢来唱这首歌哦。我们来欣赏的是 TVB 播出的无敌卡通宇宙大帝的片头曲，就叫做宇宙大帝。我们的张国荣所带来这首好听的歌声，今天我们的经典时刻来看一下小时候卡通，香港的卡通哦，宇宙大帝的原唱张国荣所带来的歌声开始啦。神奇大帝處在太空，3位忠心戰士，有勇氣更有熱誠，似個正氣大孩子。星空軌跡裏飛，任務極神秘，看住家鄉之星，星光何明媚，追擊奸黨惡魔，就是好壞大志。我要這世界和平，肅清星空和風氣。三軍一起出擊，三軍一起出擊，快快去大天下！力量勝萬人事，任重讚美，星光閃過，那是我在太空飛。力量勝萬人事，任重讚美，星光閃過。